你好。顺利进入新东区，感谢传承300年调经书玉好容颜的广玉远定坤丹为观察区的女嘉宾提供的暖心礼品。20号，大家好，我叫刘翠花，去年11月刚从美国弗吉尼亚大学联合培养回来，目前是西南大学的一名在读博士。稍微等一下，你的名字叫刘翠花还是刘翠华？刘翠花 ，flower 花。从美国留学回来，应该叫我叫 flower 刘。Yes, you're right。我看到有一些身高很高的妹妹被选到了心动区，所以我猜想男嘉宾的身高会很高，是吗？还可以。13号也是新人。我叫冬梅，但不是马冬梅哟。我来自内蒙古，我今天的服装就是我们民族的那个蒙古族服装。我喜欢的男孩子比较有那个事业心，还有成熟一点。男嘉宾，你选女嘉宾是看颜值呢，还是说看第一个，看演员？我先说，你的衣服很美，我在内蒙古有很多朋友，而且我是看内在。啊、哦，好的好的，谢谢呢。好，我们看第一条片子。我们这边有一个说法，北加湖是西伯利亚的心脏。我是旅行公司俄罗斯分部负责人，但我更愿意大家叫我百日梦牧场的主人。我们把北加湖的冰搬到我们的牧场，在这里跟团队一起设计了世界上唯一的冰雪图书馆。俯瞰的话，类似于开的一本书，人们可以在每一页雕刻自己的梦想。春天画了梦想，流入北极湖，让湖实现我们的梦想。夏天的话，走出帐篷看星星，让星星记住我们的梦想。我们也在这里举办了西伯利亚第一场音乐会。在-40度的天气，我们用冰做乐器。出来吧的时候，我的胡子会被粘住。我的中文和音乐都是在辽宁大学的时候培养的。我跟同学们做了乐队，我们自己学歌，演出了在不同的城市。我的中国朋友来到西伯利亚的时候，他们的第一个句话是：“我的妈呀，为什么那么冷？”我们的取暖方式是壁炉。俄罗斯女生们，她们非常喜欢穿貂的衣服。但是我觉得对于动物特别不好。1号，就有很多人说我普通话很不标准，说我说话的话老是听不清楚。我感觉我今天好像找到比我普通话更加不好的了。我觉得作为中国人，我听你说话没有任何障碍，听得非常好，没有毛病。你过奖了。来，选第一个。选一个你喜欢的，请男嘉宾在拼多多爱心助农地图上为中选区女生挑选爱心产品。
外国人，俄罗斯的。白村长爱上了外国人。我们来看一下，他选的第一个女生是十号。我强烈建议你这身衣服不要再换了，就穿这一身一直到最后啊！有请男嘉宾。大家好，我叫维克多，今年26岁，从西伯利亚来的。Дорогие друзья, я очень рад вас видеть. Вы такие прекрасные, честно. Я удивлен, какие вы красивые. 我刚才说，我非常高兴看你们，你们都很美。黄兰听得很亲切吗？对，我听得还挺有意思的。24号，男嘉宾，我感觉你生活和工作的地方都像童话里面一样，另一个世界的那种感觉，就很有文艺的感觉。我觉得我祝贺在工作在北京户的时候有感觉很好，你每天有机会看户看星星，这个是很完美。我觉得工作在那么好的地方很好，对，特别美。我们祖国到贝加尔湖那个城市，伊尔库斯克飞2个小时就到了。从北京飞伊尔库斯克比从哈尔滨飞广州还近呢，那是个很美的地方，无论夏天去还是冬天去都非常非常美。贝加尔湖的湖水有多清澈，我在湖上面，在这个边上就这么咬了一下，我一点不夸张，我不是那种特别想装那个文艺腔调的，真的比我喝的我们买的瓶装水还要纯净的感觉，就是那样。有人说那个是地球上最干净的一片水源，就在贝加尔湖。对的，说对的，我们可以直接喝，直接喝。18号，我之前在俄罗斯那边自驾过的，然后我给我印象最深的两个城市，一个是喀山，一个是就是首都。然后喀山我第一次在那里吃马肉，就是跟鞑靼民族。对，我说实话，我来自的那个城市它有自己的特色，不是跟喀山不是那么大的城市，我本地的人他们都是非常热情的人，所以我觉得来我们城市的时候，你有很有意思的感觉。然后，您来中国之后，觉不觉得这边天气特别热？你受得了吗？当然了，你看我从西伯利亚来的，你们现在觉得在西伯利亚现在是多度？目前的气温我估计0度到3-4度。现在是还可以，但是如果我们看是2月的那个气温，温度能达到40度零下，所以我来南京的时候觉得热死了，热死了，是所有的衣服都脱下来，这个是很好。中国最北边的地方也能达到-40多度，我想问一下14号，你是在比格星安岭那个地方是吧？是的，我们家那儿是加格达奇，还不到最北边的时候，今年正月的时候关注了一下，-40度。我小的时候一直是在那里面长大嘛，小的时候经常-40度。所以我觉得你会理解我的感觉。是的，穿长款羽绒服出去大概2分钟就会觉得冻屁股。刚才我们看的片子是不是很多人都很喜欢？对，图书馆上面。来，我们再看下面一个。你们有没有感觉四个熊玩音乐？这是我的朋友们。你的好朋友是吧？对。我就是想介绍一下这个东西。你们看过了，那个是一个冰音乐厅，都是冰做的。我们今年组织很多音乐会，让我们的朋友玩乐器。我们-50度做冰乐器。太酷了。太酷了。王凯迪。我来自中国的冰雪之城哈尔滨，
然后我们家那儿就是冬天满大街的都是冰雕雪雕，所以我看到您的 VCR 感觉特别的亲切。对，我在哈尔滨经过这个地方，在哈尔滨每年建筑这些类似于的东西，但是我们在西伯利亚不是那么大，不是那么大小。对，我们哈尔滨那个特别高。对，然后呢，我也是一个特别喜欢音乐的人，尤其是男嘉宾身上的那种自由的气息还有活力的感觉特别吸引我，所以我一直都在想求一下关注。我们西伯利亚人很喜欢音乐，我也是一个音乐家，所以做我们项目的时候建筑一个音乐厅，让所有的音乐家参加我们的音乐会。是，好了不起。在俄罗斯，我的感受是我经常看到冰天雪地有人去听那个音乐会，有时候都饿着肚子，他们说有买面包的钱我们都不要买面包，我们就是要饿着肚子去听音乐会。对，文化是第一，第二名是所有的东西，所以我觉得我们比较浪漫的一个民族。来，我们选第二个女生。请男嘉宾在拼多多爱心助农地图上为中选区女生挑选爱心产品。看，第二个女生是五号。下一条片子，和爱的人拥抱是抵御寒冷最棒的方式。我谈过三个女朋友，我上大学的时候，我跟我的哥们儿散步的时候来了两个女孩子，一个是我朋友的同事，然后他们走了，留下了我和这个陌生的女孩子。在我的包里我找到一瓶香槟，我就约她看星星，我们在对方的眼睛里看到了光亮。他每天有新的想法，随身会建议我去参加音乐会，我这是我的手工课，是一个很有好奇心的女生。四个月后，我觉得她可能想试试不同的人，我没活在她的眼睛里了，所以我主动离开了。很多人觉得俄罗斯的男孩来自战斗民族，非常血性，但其实我们非常浪漫。我希望未来的女朋友能有自己的主见和对未来的规划，在北京会有一个美丽的爱情故事，它变成了巨石立在湖中，我想带着心爱的姑娘一起去看一看。刚才那条片子是在哪里拍的？牛首山，比如说牛首山，记得了，对对，很美的地方。很美的地方，确实南京，樱花开的时候，梅花开的时候，是南京特别美的时候。但是呢，就在特别美的时候，我在网上看了张照片，一棵不知道是梅花树还是樱花树，上面每一个枝头都站了一个大妈。然后关键是这个照片大概有七八个，就这个照片上了热搜。对不起，我刚才说的和你刚才那个意境，有点跑偏。你继续吧，你继续。我给你介绍一下21号那个姑娘。他是我们中国西部的一个村子的村长。好了，我是从村里来的。村你知道吗？你们国家也有村吧？有，他们国家有。有人说是我长得像新疆人，还有人说我长得像外国人，像俄罗斯人。你觉得我像你们俄罗斯人吗？在俄罗斯住很多少数民族，186，所以可以说当然像。而且在西伯利亚是有布里亚特人，他本来就是东方人的那个面孔。嗯，是的，布里亚特人他们跟内蒙古人很像。中国和俄罗斯都是多民族的大国家，在俄罗斯有很多的民族也有着亚洲的面孔，尤其是在远东地区。就像在中国也有一些长得像西方面孔的少数民族，中国有俄罗斯族。是的，是的。13号。男嘉宾，我也是少数民族，然后我刚刚看你的那个 VCR， 你很喜欢那些乐器，我就特别想给那个男嘉宾跳一段我们民族的舞蹈。太好了，我想干，来来来。
非常感谢。喜欢吗？非常喜欢。我们在西伯利亚也是非常尊重我们的传统。十五号，男嘉宾，我就想知道中国女孩和你们俄罗斯女孩之间，觉得她们之间有什么差异？你为什么喜欢中国女孩？能告诉我们一下吗？谢谢。谢谢啊，我觉得就是这样，在每一个国家的美女有自己的特色，我不会说谁的文化比谁的文化好或者不好。对我来说，最重要的是性格，你的内心的东西。俄罗斯的女孩，她们是特别开心，她们的性格是就是热情的。我看亚洲的人，她们的性格比较内向，有可能这个区别是最大的，但是其他的东西很差不多。我非常同意他前面那版本说的，出去旅行的过程当中，更多的我们是去看一些不同的东西。我特别不喜欢和我一块同行的人当中，经常我听到一种声音，我是特别不喜欢。哎呀，这个地方像中国的80年代一样，哎呀，这个地方没有我们的好。我觉得我们更多的是应该去看看这个世界更多的不同。我们不要说哪个好哪个不好，更多的是不同而已，少去比较这个优劣，这才能显得说是一个这出去旅行的意义。最后一个问题，九号，我的老师对我的描述就是说，俄罗斯是一个很重感情的民族，就是他们的音乐也是很有很浓重的感情色彩。那么您是在感情当中是会比较重感情呢，还是会比较稍微花心一些吧？非常好的问题。因为我们非常尊重我们的传统，我们的传统说的我们不可以换女孩，不可以换女孩。如果你就是决定，就是你决定她是你的太阳，是你的爱情，你就是不需要换。当然现代的人他们觉得那这个女孩不行，我再去找一找一下另外一个。我不是这样，我就是如果决定你跟我很合适，那为什么不，我没有原因怀你，是吗？现在灯都灭了，我们来看一下你选的两个女生有没有给你留灯，大屏幕。有点遗憾，但是你给我们带来的关于贝加尔湖的那个片子和描述我们都非常喜欢。非常感谢大家，我希望如果你们有机会来西伯利亚，我非常高兴接你们，我就是非常高兴告诉贝加尔湖最好的地方。谢谢大家，再见，再见。我非常高兴来这儿参加了这个节目，即使没有人喜欢自我，但是即使的老师们他们教我很好用的东西。我希望我们再见面，我请你们来西伯利亚，谢谢你们。